By 嘉宾料，设计师廖嘉平，于2022春夏台北时装周新鲜秀当中首次亮相。模特儿身上穿着台湾设计师品牌服饰，展现自信。设计风格以中性层次穿搭为核心，打破性别的着装风格，强调永续、大自然，甚至连海废经由再制。而每一套服装的背后最大工程，除了设计力，透过科技让每一个作品能够走进你我生活。包括像这个牡蛎啦、石目鱼啦，或者是宝特瓶等等，都是我们独霸一方的这些技术面料。那和设计师们共同共襄盛举的话呢，能够带给大家一个新的感官，因为它不是只是一个装置艺术。人体的装置艺术是要把服装驾驭在身上，但是呢，也要有美感，然后也要符合人体工学，最重要你要消费者买单。2022台北时装周推永续时尚，身体力行在作品当中，而这样的理念希望透过多层次的曝光来吸引国际买家青睐。台北时装周的产值在过去几年都一直呈现成长。那在疫情之下大概目前成长的大概是5%到6%。那未来我们希望有两位数的成长。每个品牌推出12套服装进行展演，整场秀将有72套的秀服。而在记者会当天，两位当红台剧演员也出席力挺。以四季如春的天气来说，我可以穿到现在都还没有流汗的一整套西装套装，我真的觉得 UUIN 很强。台北时装周我都有在关注，对，就会觉得说，能够穿自己我们设计出来的布料，然后自己设计出来适合我们天气的衣服，我觉得是还蛮开心的。为了协助台湾设计师品牌推展国内外市场，在台北松烟诚品打造了选品店，集结40家设计师品牌，还办理买主洽谈会，搭建交流的互动平台。除了广邀国人支持国内的品牌之外，也能看到产官学相互合作，展现出台湾服装设计软实力。联经卫视张育成、郑正宗台北采访报道。